OK， 起床，起床！你再睡下去，我可要亲你哦。明娜，起床哦，不然我要亲下去了。真的不起床吗？我要亲哦。要亲哦，你们快点起床。明娜真的是贪睡鬼了，怎么可以不起床呢？那还是我只好给你们一点小小的惩罚。起来，起床，起床，起床，我会亲到你醒为止。